你们能看得出来吗？你们从他的身体微微的后倾，跟这个肌肉的拉长，可以知道他在做这个的时候，他用的是什么力。你想，我们看他的身体，我们看他的身体，这种身体，这种肌肉，你看他的肩，这种就是对的，就他的肌肉放松，可是有力，它是圆的。你看这个也是，你看他的肩，你看他的肩线下来，圆的，他们虽然用力，这个是他爸爸，就是这个门派创始人。你们看这个身体，是不是圆的？他们没有那种练健身房那种练出来的一块一块的那个肌肉，他们的肌肉是整个连起来的。这是他们家的，你看啊，他在做这个他在做这个动作的时候，你看他用力，没有一个局部肌肉的凸起，是吧？他用的力是什么力？延长的这个力量，他不是用什么？他不是用这个力，他不是用这个力。你们能看得出来吗？你们从他的身体微微的后倾，跟这个肌肉的拉长，可以知道他在做这个的时候，他用的是什么力。他们的观念也是一样。他说他八柔啊，他们家这个柔术啊，是给什么？是给谁练的？是给弱者练的，是帮助弱者对抗强者的。可是他们后来自己都练成强者，但是像他跟他爸爸，到很多时候身体状况不是那么好的时候，跟年纪大的时候啊，他一样能打就是他一样可以玩呐看这个是做看这样子所以最平衡的是这样子的有没有？好，师傅，像刚上一张照片，他们并没有很强调练筋嘛，你刚刚就他们不知道筋，可是看起来不会特别的筋，不会特别的练得那么明显。您上一张照片，可是他们放松，如果做到那个程度的时候，他就会出来筋。当他放松，他这个是打开了，他这个如果他放松，他练到那个程度的时候，筋自然会出来啊。这样没懂？你们看这个稍微小一点，你看他的腰，你看他的腰，整个腰腹的部位是圆筒形的，不是那种6块肌、8块肌的。所以他们这个身体，你看这个身体，就是发展的相当好的，就是它的力筋跟肉是非常平均的
筋跟肉是很平均的，啊，就整个身体的肌肉连接成一块。这个虽然他们没有强调这个，可是因为他们的一个观念是什么？柔。他们一个观念是柔。啊，所以当他一个出发点是柔的来使用身体的时候，那个东西自然会出来。当然，他们因为训练或者比赛的太多啊，到大概60岁吧，也要换髋关节啊，什么膝关节啊，什么，就是对身体的伤害很大。那个伤害是因为什么？他们的这种打斗太多啊。但是从他们的身体看，他们练的这个是对的，就是那个身体的发育的情况，他们是从小是从3岁，你看，从这么小，从这么小就开始，你看，这个时候就是接受训练。我们练的是没有他们这样勤但是方法跟目标是这样子的，所以我们认为正确的身体、健康的身体就是这样的身体你们去看唐朝的，我说你去看唐朝的那个菩萨的塑像，几乎全都是这样的身体。或者敦煌石窟那个什么罗汉啊，或什么那些的身体，就是那个时代的人，他们那个时候他们的力士，所谓力士或者一个圆满的身体是一个什么样子，你去看那个就晓得了，好吗？但是怎么样能够形成这样的身体？怎么样能形成这样的身体？你就要能够让筋骨皮能够拉长的训练，然后走到内去，然后从内往外发展出来所以他后来他一定要什么？他练冥想，他要练冥想，要练静坐他才可以得到什么？他到后来他们后来有几个像他们这种很疯啊，就是他们是比赛，他们这种的比赛，他们家族的比赛是没有几局的，就是到对方投降，或者到对方被他勒昏，这个时候比赛才结束。那他还有几个，他们是绝对不投降。绝对不投降的，就是宁愿死在那个比赛上面，也绝不投降。所以他们有一个每次比赛有一个必死的这个心。那他们称自己是战士嘛，那他是要维护他们家族的荣耀，为家族的荣耀而战那这个也不错但是对我们的观念来讲的话，一个战士，所谓一个战士的荣耀是看你为什么而战，是看你为什么而战。你的荣耀是，比方讲，我们是军人是为国而战侠士是为保护弱者而战。所以以前真正练武术的绝对不什么，绝对一个是不走标第二个是什么？不帮别人看家护院，当然也不走街卖艺当然后来有很多贫困时代就没有办法了，就
就成为这样。什么原因？因为帮有钱人或者帮谁看家护院，你图的是什么？你的行为，你是为私人走标跟江湖卖艺，全都是这样子嘛。那你看，比方讲宫保田他出来，他本来是皇家的护卫，那是为国，没话讲嘛。出来以后，他谁？那个张作霖请他去，为什么？张作霖是官啊，起码什么？起码我为张作霖做事情，我还是为国，是不是？啊，那后来张襄武就国民党的张襄武山东的吧，把他请过来，他也过来，为什么？因为张襄武也是官，就是除了官以外，官有一个名，就是《水浒传》里面那些人为什么后来招安了，被招安了，然后被送到前线去作战，都死光。他们为什么要这样子？就是我在《水浒》里面我是山寨，我是土匪，我再厉害，人家对我的评价定位，你也是土匪，你再正义，你也是土匪。我被招安了以后，我是什么？我是国军，我就算到前面打仗死了，我是什么？我是为国牺牲。他们要的就是这个，就是一个名义。晓得吗？所以中国传统的人无论文武嘛，学得文武艺，卖与什么？卖与谁？卖与帝王家，绝对不是卖与富豪家，卖与帝王家。为什么？因为帝王代表的是国。我学的东西要给谁用？要给国家用，我不给私人用，是不是？这就是不一样的观念这是我们跟他们不一样的观念。那他也是因为他们那个时代跟生的地方，巴西那样的地方没有为国的条件，他们是街头为了要生存所以你们有机会可以看这算他从出生，他的家族从他的上一代讲到他出生以后的发展起码我们看到一个这个终身练武的人这么专注的练武的人他的经历跟他心理上的变化当然他们的牺牲也很多可以给我们很好的参考